各位，今天介绍这款游戏呢，叫做《全垒冲突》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角色，哇，现在是用女角，好可爱啊！这里有宝箱，我们直接来开箱好了。它可以获得什么东西呢？当当，一万四的金币，戴夫·罗森，他是一个棒球选手。只是普通的棒球棒啊！大师的帽子，紫加雷，稀有程度才蓝色。哎呦，鲨鱼的帽子哎！哇，棒球帽！火眼金睛，这是什么眼镜？哇，哦，哇，这是什么火焰奖牌？哎呦！这个打击手好像不错，看起来很帅。哇，木棒！哇哦，金色的！哇，布罗迪耶，又一个金色角，是什么？哎呦，骷髅球棒哎！哇，分数护盾，它好像是可以防御的。哇，洛肯乔巴看起来很厉害啊！哇，全明星打击手卡片，力量152啊！我的原始的才14而已耶，这个是200，我这个比较厉害哦。我就选他啦。哦，他还可以装帽子，看一下帽子要装哪一个？这个帽子精准加30。这个加19加20是39，哇，真可爱！大浴帽嘞，精准60加53呢，被鲨鱼咬了吧？这个，看起来厉害，这好 man 的感觉。有护身符，棒子当然要选刚才那个金色的啊！先看一下，我还有什么棒子？哇，力量200多哎！哦，分数护盾装上去了，忍者！哇，力量太大了吧，400多啊！哦，它是可以买角色的那个造型哦。哇，好可爱，哈哈，学生服比较可爱，要另外买、啊、768，我差40，这是另外一个角色，开始啦，嘿嘿，帮我上场啊。这游戏其实蛮简单的，就是中间那个框呢，只要打击就可以获得分数，来瞧一下。喂，哇 ，perfect 呢，吼吼 ，home run， 我现在是第一哦。来啊，喂，哇，第二个 perfect， 哦，我一直被人家打呢，好痛，哇，哇，对面很厉害呢。哇 ，perfect！ 哇，好险有防御，过来了，高飞球。另外一个人掉线了。不太妙。预告全垒打，有机会吗？哇！哎呀！好险！盾牌还是很好用啊。
啊，第二名啊，第一名那个好厉害哦。来玩一打一的 PK 好了。到的啊，准备啊，混耶、yeah ！哇，这个分数是可以，如果分数比别人多的话呢，我就有机会赢。来啊，加把劲啊！混，great， 哇！打回来了耶，哇 perfect， 这个分数应该很高哦，嘿嘿，你想干嘛哈？喂 ，great， 哇偏了，糟糕，哦，他打出 home run 了。哇，慢动作，哇、哦，这是什么？哇，扣好多、哦，预告全 A 打，这个不能落差。哇 ，great， 还 OK 啦 ，OK 啊。哇，有机会赢吗？他怎么一直失误啊？他要 miss 了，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。刚才那个球好晃啊。哇，剩一滴，剩一滴。哇，嘿嘿，我要赢了！哇 ，match over， 终于获胜了！好、哦，各位喜欢这个游戏呢，去下载吧。先介绍到这边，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